中东现在的局势越来越扑朔迷离了。实施狂怒行动开始的当天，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就阵亡了。反击行动看上去很强，到处炸美军基地，但伊朗并没有动用自己的大杀器。随着哈梅内伊身亡，未来的伊朗领导人可能会以报仇的名义做一些过激的事情，比如核武器，比如脏弹。那么哈梅内伊身亡的原因是什么？中东局势又会如何发展？2月28日，实施狂怒行动开始，美伊联手对伊朗展开新一轮轰炸。这一次强度与以往完全不同。当天，特朗普在真实社交上发文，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身亡。据2名匿名美国官员称，约40名伊朗官员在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的袭击中死亡，包括伊朗国防部长阿齐兹·纳希尔扎德以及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总司令穆罕默德·帕克普尔。最开始，伊朗外交部发言人否认最高领袖哈梅内伊身亡的消息，表示哈梅内伊和总统佩泽西奇扬均安然无恙，但只包不住火。哈梅内伊遗体都在废墟中被找到了。随着越来越多的证据流出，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也承认了这件事，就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殉职发表声明。注意，这里面有一个重点，殉职，这意味着哈梅内伊是在工作中身亡，这就有很多说法了。根据《纽约时报》、路透社等各大媒体报道，2月28日，哈梅内伊在德黑兰的官邸与其高级助手如伊朗国防委员会秘书阿里·沙姆哈尼等人举行会议，结果遭到美国和以色列的联合军事空袭，并且是精准打击。特朗普特别强调，哈梅内伊无法避开我们的情报与高度复杂的追踪系统。伊朗官方也确认其在领袖办公室的工作岗位上殉职。问题来了，美国是怎么知道哈梅内伊具体位置的？原因有很多，比如摩萨德的渗透、美军情报等，但最有可能的还是伊朗存在内鬼。特朗普之前在真实社交上表示，我们听说许多革命卫队、军队以及安全部队的成员已经不想再战斗了，并向我们寻求豁免权。这句话暗示在行动前或行动期间，可能已有伊朗军方或情报高层与美方达成了某种私下的互不侵犯协议，甚至直接提供了关键坐标。除此之外，伊朗的反击行动也有问题，虽然宣称报复，但强度不高，大多数导弹还在地下城里放着，可能存在的核弹或脏弹也没有踪影。接下来，伊朗某些偏激的高层或者新领袖很可能会以报仇的名义做些偏激的事情。如果是这样，这次冲突很可能就会变成中东大混战。更加详细的分析，我们下期再聊。至于袭击哈梅内伊的武器，现在还无法确定，但在行动开始之前，美军就在以色列部署了12架 F-22，这些战机很可能参与了这件事。而作为美军集结行动的一环， F-22迎来了新的升级。猛禽 2.0 震撼发布， F-22开启最强升级。前段时间，洛马在美国空军与太空军协会的年度战争研讨会上甩出了王炸，公开展示了一款备受期待的 F-22现代化升级概念模型，名字也很直接，就叫猛禽 2.0。 这次升级直接解决了 F-22的2个痛点，腿太短飞不远，以及眼睛不够尖看不见隐身目标。那么这款战机到底升级了什么？这一次的升级又意味着什么？根据现场曝光的模型以及多家媒体的详细报道，这次升级的核心说白了就是一场补课。先说第一个问题，腿太短。当年设计 F-22的时候，主要盯着欧洲战场，作战半径只有大约850公里，结果现在战略重心往印太一转，问题就出来了，距离成了美军空中力量最大的挑战。解决办法很简单，加油箱。美国这次给出的方案就是在机翼内侧挂架上装上一对新设计的副油箱。虽然以前 F-22也是通过挂油箱的方式来解决航程问题，但这次的油箱不一样，它不是传统那种圆滚滚的样子，而是采用了多面体的隐身设计，官方名称叫低阻力油箱及挂架。这种设计有2个好处，它不会像传统副油箱那样彻底破坏隐身外形，虽然做不到完全无痕，但能把雷达反射控制在可接受范围内。还有就是气动阻力小，不需要再像以前那样在交战前为了保命必须把油箱扔掉，飞行员可以挂着它直接进入交战状态。这样一来，在印太的广袤空域，战机续航能力和任务灵活性就有了质的飞跃。最重要的是，这不是画大饼，这个项目已经走得挺远了。据战区的报道，这款油箱早在2024年第1季度就开始了飞行测试，按计划到今年3月底就能完成所有测试，并开始交付作战部队使用。再来看第2个补课，眼睛不够尖。以前 F-22主要靠 APG-77 雷达，这东西很强，但你一开机扫描别人，就像拿着手电筒找东西，虽然能照亮别人，但也等于在告诉别人我在这儿。现在歼20和457也都是隐身机，雷达很难在远距离发现它们。解决方案就是红外搜索与跟踪系统。在 F-22最早的图纸阶段其实是规划过的，后来因为技术不成熟和成本原因，最后被砍掉了。所以这次升级，美国为 F-22补上了这方面的问题。
在机翼外侧，也就是副油箱的更外边，加挂了一个同样经过隐身修行的先进传感器吊舱。几乎可以肯定，这个吊舱里就是红外搜索与跟踪系统。这东西不是靠雷达波去找人，而是靠热信号，也就是飞机发动机喷出来的热量。这就带来了一个巨大的战术优势，你可以先看到别人，但别人不知道你在看他。面对同样具备隐身能力的歼20或者苏57，这个能力就变得特别要命，因为大家都想藏住自己的雷达信号，谁先开机谁就暴露。但如果你能用红外手段被动探测，就等于在黑夜里带着夜视仪，而对方还在摸黑走路。当然，挂在吊舱也会破坏隐身，洛马也承认了这一点。但美军想了个法子来解决，网络化战术。简单来说，可以让一架挂着吊舱的战机冲在前面当哨兵，发现敌人位置后，马上通过数据链传给后面几架保持隐身状态的 F-22， 由他们来发射实弹实施攻击。这样一来，既解决了探测难题，又保住了打击平台的隐身优势。目前这个 IRST 系统的作战测试与评估计划在2026财年第4季度，也就是今年7月到9月之间展开。这还没完，这2项升级只能说是给 F-22补了课，把原来出生时就该有的，却因为各种原因放弃的配置给它补了回来。那些看不见的地方才是真正的网炸。这些年来，美国空军对 F-22的升级就没停过。先说生存能力，根据美国空军2026财年的预算申请文件，他们为 F-22专门申请了一个叫生存能力升级的项目，光这一项就批了9034万美元的资金。这里面包含了低可探测信号管理、电子战系统软硬件升级、网络安全增强，还有一套全新的红外防御系统，专门用来感知和应对射程1610公里的先进导弹威胁。再说头盔显示系统，说出来可能不信，作为全球第一款5代机 F-22之前居然一直没有先进头盔显示器，飞行员想看目标信息还得低头看仪表盘。现在终于把这个历史遗留问题解决了，之后的 F-22将配备泰雷兹天蝎座头盔显示系统，这意味着飞行员以后只需要转头看向敌机，所有关键数据就会直接投射在面罩上，看哪儿打哪儿。这玩意儿 F-35早就有了，现在 F-22也陆陆续续安排上了。还有一个很多人没注意到的细节，涂层。这2年不少航空爱好者经常拍到 F-22披着一身镜面涂装，这种看起来像镜子的涂层不是为了好看，它和美军下一代战机 F-47的技术密切相关。说白了就是用 F-22当小白鼠，测试原本给6代机准备的黑科技。软件层面 ，F-22在测试加装新的软件极限配置 Release 4， 这套新软件将使 F-22更易于集成第三方应用程序，进一步拓宽作战功能，可以让 F-22通过软件升级的方式快速适应不同作战任务需求，实现更高效的信息处理和作战协同。硬件的补课固然重要，但软件的换脑才是让这架老飞机跟上时代的关键。Release 4基线的意义在于让 F-22具备了手机一样的应用拓展能力，为未来持续升级打下基础。还有 Mod 5敌我识别系统的更新，目前部分 F-22战机已顺利完成该项升级，接入完整的 Link 16数据链路，即使编队飞行，他们能通过 IFDL 专用数据链与其他 F-22共享情报。不过，如果只是单机性能的补强，那还算不上真正的开挂。最颠覆的升级是，美国空军要让 F-22当指挥官。2月23日，美国空军和通用原子能公司在加州爱德华兹基地搞了一场大新闻，一架 F-22成功指挥了一架 MQ-20复仇者无人机，完成了试飞测试。F-22的飞行员通过座舱里的一块平板电脑，直接给无人机下达指令，让它调整航线，执行战斗空中巡逻，甚至模拟对空中目标的攻击。整个过程中，无人机是带着自主性去飞的，不是有人在地面一帧一帧的遥控它。未来空战的形态将是一架 F-22冲在前面，后面可能跟着3、4架满载弹药的中程僚机。F-22负责隐身突防，发现目标，然后一声令下，无人机冲上去发射导弹，或者飞到最危险的地方当传感器节点。F-22的飞行员不再是一个人战斗，而是有人或无人混编编队作战。这一点在预算文件里也有实锤。美国空军已经申请了1500多万美元，要给现役具备作战能力的143架 F-22全部配上平板电脑操控系统。从2026财年开始正式启动这个改装计划。虽然现在用平板操控还在起步阶段，操作界面和逻辑还需要磨合，但思路已经非常清晰。F-22将成为美军第一款真正和协同作战飞机配合作战的现役战斗机。这还是开胃小菜，美国对未来空军画下的蓝图可能超越了很多人的想象。就在这架 F-22指挥无人机飞行的第2天，也就是2月24日，美国空军又在 CCA 项目上往前迈了一大步。这次的主角是安杜里尔公司的 YFQ-44A 无人机，他在同一次飞行中干了一件以前没人干过的事儿，飞到一半在空中直接切换了大脑。怎么个切换法？这架 YFQ-44A 起飞之后，先是用 Shield AI 公司的 Hiveman 飞了一套测试科目，飞完之后没有降落，直接在天空中无缝切换到了安杜里尔自家的金格任务自主软件，又把同样的测试科目飞了一遍，
然后安全返场降落。在同一架飞机上，让2家不同公司开发的 AI 大脑轮流上岗，而且切换过程行云流水，完全不影响飞行。这次测试的顺利有赖于美国空军建立的架构。美国空军为 CCA 项目建立了一套叫自主政府参考架构的标准，简称 AGRA。这套架构的核心逻辑是把飞行自主和任务自主彻底分开。飞行自主是飞机的本能，负责起降、安全这些基础操作，而任务自主才是无人机的大脑，负责理解飞行员的口头指令，然后自己想办法怎么执行任务。有了 AGRA 这套通用标准，任何公司开发的任何任务软件都可以像手机上的 App 一样，在任何一架符合标准的无人机上即插即用，随时可以更新换代，根本不需要动飞机的底层飞行系统。美国空军上校蒂莫西·赫尔弗里希在研讨会上的原话是：自主 GRA 已经证明我们能够非常快速地做出质变，你在第一天拿到的东西只是第一步，你会不断变得更好。换句话说，未来美国空军的无人机可以像手机换壁纸一样，根据不同的任务需求，随时换装不同公司开发的大脑。今天打空战用 A 软件，明天搞侦察用 B 软件，后天出了更牛的算法，直接空中就能升级，不用返场。与此同时，武器挂载的测试也在同步推进。美国空军参谋长肯·威尔士巴赫上将向媒体证实，安努迪尔的 YFQ-44A 已经开始挂载 AM-120空对空导弹的训练弹，进行升空测试，验证结构性能、飞行特性和安全分离。按照计划，今年年内就要展开实弹射击测试。另一款参与竞争的 YFQ-42A 也没闲着，同样计划在近期展开弹药挂载测试，而且 YFQ-42A 用的还是内置弹仓。美国空军还给 YFQ-42A 起了个新昵称，延续了以猛禽命名的传统，叫深灰背隼。灰背隼本来就是用来协助猎鹰进行狩猎训练的，和 CCA 的作战特性正好对上了。现在的时间线已经非常清晰了。今年夏天，美国空军的实战作战单元将正式开始接手 CCA 无人机，进行实际操作和战术演练。在那之后 ，YFQ-44A 和 YFQ-42A 将与 F-2进行试飞编队，实验作战单元的指挥官。而到了今年年底，美国空军将对 CCA 项目增量1阶段做出最终的生产决策。这个决策将涵盖2个方面：飞行平台以及任务自主软件。飞行平台将在安努迪尔的 YFQ-44A 和通用原子的 YFQ-42A 之间2选1，或者2家都要。至于任务自主软件，目前 Shield AI 和 Heavyman 和柯林斯宇航的 Sidekick 正在竞争。空军官员特别强调，获胜的软件不一定和获胜的飞行平台绑定，这就是开放式架构的真正威力。回过头来看这一整套猛禽 2.0 升级路线，你会发现美国空军的思路其实非常清晰。他们没打算把 F-2改造成一架全新的飞机，而是给它补齐短板，升级大脑，再配上无人机小弟。接下来 F-2的角色已经变了，它的定位非常清晰，承前启后。在6代机 F-47全面调大梁之前， F-2不仅要继续飞下去，还要在现阶段的空战中继续当主角，同时也为未来的空战趟出来一条路。好了，这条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觉得经过升级后 F-2的性能能有多大的提升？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最后不要忘记点赞关注，我是火力军，下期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